360度立体来拍一拍日本的第二大城市关西大阪府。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日本大阪，看到我身后这个建筑没有，就是大阪梅田大厦，在这个上面可以俯瞰日本第二大城市大阪。走，现在就带你们上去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建筑有什么奇特的地方。中间是空心的，我现在就是在它的底下，等会我带大家就是爬到这个上面去给大家看一下。走，这就走，咱们一起去。我来了，空中庭院，看看这个空中庭院，这个下面这里还采用了引用了西游记的那个，你看天上一日就是下界一年里啊，这个就是西游记里面的原文啊。那边一个电梯下来的，这一个电梯上去。在这个空中坐电梯啊。还以为免费，跑到这个楼上呢还是要买票，本来是1500日元的，然后因为我有那个周游卡就打折了，现在是1350日元，省了一点点钱。现在到这个上面来了，先给大家来看看他们这个神奇的建筑。我刚才在一个下面拍啊，就这个就是个大圆圈，这只是中间的这一个大圆圈啊。现在我就给你们拍一拍360度立体来拍一拍日本的第二大城市关西大阪府。这个就是他们的设计，这一栋大厦就是这样的。我们现在站在这个位置，站在这个上面。日本的设计师他真的也是结合了中国的风水，
人与自然这种理论，看看他怎么说的。这里是梅田啊，新的梅田城。然后它这一个正轴啊，就叫做宇宙轴，横轴就是生命轴，宇宙轴就是从地下可以俯瞰宇宙，生命就是从地表看人类生存所生命所栖息的地表，这样就是这个城市的宇宙物理，我是这么介绍的。